宇宙中默默自转的星球，冥冥之中你要现在遇见我。 Hello， 你好，我是周深。卡布雷变身，让我来看看是哪个幸运的驾驶员打开了我的导航呢？想要体验 3D 立体声环绕式的导航吗？选择我就对了，跟我来吧。3月11日，百度官微艾特周深发文，可爱治愈的全能周深来录，和周深语音包一起偶遇生活的小美满吧。使用百度地图导航的米子们可以边开车边听周深聊天，还可以听他唱歌，快用起来吧。使用方法：百度地图的右下角我的语音包，搜索周深，然后深深的语音包就能跳出来。是他是他就是他，不能没有的东西一定就是他。当当，周深导航现在开始。前方高能预警，有限速拍照。哎，超速了，跟着我，松油门，点刹车，一个慢动作。堵车别担心，点首歌，我唱给你听啊。哒哒哒哒哒。大鱼的翅膀已经太辽阔，我松开时间的绳索。大鱼的翅膀已经张开，我们一起去远方看一看吧。嘿，前面就是目的地了，记得锁好车门再离开哦。准备和我 say goodbye 咯。感受到我的导航里满满的心意了吗？希望未来的每一次出行都能与你同行哦。脚印深深浅浅，那是我们一起走过的证明哦。导航结束。什么？你说我怎么那么像一个机器人？我的导航它怎么就那么棒呢？拜拜，我是周深，我在百度地图。百变小魔仙周深，这也太会整活了吧！上一秒还是惊鸿一瞥的绝美戏腔，下一秒又无缝切换为激情四射的 rapper。当今华语乐坛能把反差演绎到如此丝滑，估计也只有周深了吧？他能将一种唱腔唱法升华到极致，已是巨星级别的存在。但周深却偏偏反其道而行，将各种风格流派的音乐反复融合，一不小心就成就了华语乐坛数十年都难得一见的百变大魔王。这个视频就带你一口气看完周深那些多到令人发指的唱腔唱法，古韵味中掺杂着丝毫不违和的现代感，实在让人上头啊。首先就是戏腔，周深将流行融入到传统戏剧，清澈透亮的嗓音既能驾驭高亢激昂的戏腔，又能演绎出柔情似水的旋律。我听穿林大野山，一蓑烟雨任平生。百年一粟，沧海一墨。然后是美声，那开嗓瞬间带来的高级感让人欲罢不能。同样圆润的歌喉将每个音符都诠释了下来。有 rap 说唱，周深可甜可盐的反差让人大呼过瘾，一会儿激情四射，一会儿青春活泼，真不知道还有什么是周深所不能。都腾下疑惑比作剑雕，狼的剑口为何正都如此喧嚣，我是谁的解药，谁又害怕丢掉，我们枯萎掉下姿态没有动摇，遇到你就和你抱怨雨去很容易，那就随风。在舞台上一向安静如水的周深，谁能想到唱跳也竟能如此带感，强大的气息功底支撑着深深那激烈运动下平稳如此的歌喉。それ、影に共に悪夢に咲き輝け。
种声线无缝变换的现场，更是让听众鸡皮疙瘩掉了一地。作为流行歌手，周深的传统唱法已经被吹到了极致，随便一开嗓就是一个神级现场的诞生。千魂宴也是一绝。你的衣衫破旧，而歌声却温柔，陪我漫无目的的四处宇宙。你与太阳挥手，夜空还有问候，陪我爱天。有谁能想到，就连周深情到极致的放肆大笑也能独成一派。最后，微博上米子们这两天彻底爆发了，各种抽奖。从黄金到珠宝钻石，从翡翠玉石到香水奢品，从饰品印章到服装日用品，从现金到手机等电子产品，从知识咨询到各类物料，二川不仅米子们盯得很紧，还有各种黑子也在看。可以预见，发行后注定不会平静。但周深自己说过，挺过二川就是个好汉，该骂的也都骂完了，还能想到新的骂我的词吗？所以就让所有的生命们一起来守护二专吧。就反正我是有那个冷板凳期的，就是我会觉得为什么我那么努力的唱歌，就是好像大家不愿意去听到我唱歌，我这样觉得。然后我觉得我好像没有一个方式去让别人听到我，这都是我很困惑的一些。因为有一段时间我是几乎没什么工作的时间，就那段天天哇就很丧，就真的是哇丧到一个我就是一片乌云。然后我累到我会比较开心吧，因为我会觉得好开心，就是有舞台他们希望我去唱歌。而且很多人，其实很多都跟我都看到，就很多人包括身边有很多人跟我说，就是你说最近就是频繁太出现，消耗自己的所谓大家对我的好奇或者什么，因为大家都觉得可能艺人或什么样他们需要一个神秘感。对，但是我自己的理解就是我那么努力的留在这个行业里，我就是希望别人听到我唱歌。那我终于等到了这一天，我有那么多舞台可以去唱了，我为什么不去唱？因为我觉得，你是比较悲观的话啦，花无百日红。就还是那句话，我希望自己做的决定不让自己后悔。我听穿林大隐身，一蓑烟雨任平生。百年一粟，沧海一粟。